神功戏棚，即是请戏班表演戏剧俾神明观看，酬谢神恩，同时同街坊与众同乐。坊间亦都有指神功戏唔系俾人睇嘅，而系俾鬼睇，甚至乎有人会讲过，千祈唔好坐喺最前嗰两排，因为嗰两排系俾鬼坐嘅。咁好明显啦，系一个都市传说嚟啦。神功戏话到明系神功戏，当然就系俾神睇啦。而戏棚最前嗰两排凳，当然就唔系留俾鬼睇嘅，而系留俾出钱出力嘅总理、理事或者善长人翁睇嘅。只是他们很可能都工作繁忙，甚至乎我们会说可能是贵人事忙，未必可以成日都有时间场场都看完，所以就会吉了。大事台是供奉大事王的地方，大事王又叫做鬼王，面言大事等等。听到个名或者见到个样，可能你会觉得他好像很恶心，是不是鬼中之王？当然不是啦，大事王其实是观音的化身，是大事王的头上面你会见到观音像。它的功能主要其实就是负责着监坛施食，维持着法会的秩序，白啲咁讲其实就是保安啦。农历七月十四盂兰节、鬼节、中元节等等这一类字眼，给到很多人的第一印象都是负面，不要去掂啦，因为都是跟鬼神有关。七月记得早点回家啊。好多人都会忽略咗背后带嚟嘅寓意。近呢十几年，时代嘅进步、科学高速嘅发展，同鬼神有关嘅事，通通都会被认定为迷信。但系其实盂兰盛会，甚至乎盂兰节背后嘅寓意，系同慈善济贫，甚至乎同孝呢一个好重要嘅寓意有关。唔单止代表住对过去先人嘅神宗追远，更加系借助盛会派发平安米、食物等等嘅慈善工作，用嚟关注盛会附近或者社区呢一带嘅唔同社群。盂兰盛会唔单止见证住或者影响住香港每一个区嘅历史发展，甚至乎系见证住香港最辉煌嘅时刻。好多地区盂兰团体亦都会面临住青黄不接嘅问题。盂兰盛会的规模亦都比以前越来越小了。假如有一天这个传统习俗消失在历史的长河之下，又会不会觉得有点可惜呢？